这个妖怪什么来历，敢称如来佛祖的舅舅呢？《西游记》妖怪里头的一个谜，那就是谁的能耐最大。这个《西游记》里的妖怪呢，各式各样的都有，有的挺张狂啊，有的挺低调，有的很嚣张。那么说有些个嚣张的妖怪呢，它是有来历的。你看这个白骨精啊，什么这个是什么这狼精啊，什么这个蝎子精啊，这都没来历。真有来历的呢，是往往从仙界佛界下来的，要不然就是谁的菩萨啊神仙的坐骑，要不然就是身边的什么童子。也就是说这就算很有来头的。可是我们今天要给大家说这里边最厉害的妖怪，不光能耐大，孙悟空斗不过他，他甚至一张嘴就敢说，猴头，我是你家如来佛祖的舅舅。他居然是佛祖的舅舅，是佛祖的大辈儿。那么这个妖怪是谁呢？就是狱祖狮驼岭里边的排行老3的金翅大鹏鸟。说这金翅大鹏鸟什么形象？这其实这就是一个大雕。《射雕英雄传》咱们看着吗？《神雕侠侣》看着吗？就是那雕，个头特别大，一身翅膀多老长。咱们看这个《西游记》啊，当年拍的时候，限于各种条件，87版的就没拍这个。后来拍续集的时候，这集叫狱祖狮驼岭。狮驼岭3怪，有个狮子，有个象，有个大鹏鸟。那大鹏鸟就是他，但是那个造型，哎呀，太差了。你们看过都知道，就贴一脸黑的羽毛，露个鹰钩鼻子就完事儿了。那造型还不如《神雕侠侣》，我记得95版古天乐那版的《神雕侠侣》还不如那里面那雕好看，弄得很差。但是真实这个《西游记》里头，这个大鹏鸟能耐相当大，了不起。说他为什么是如来佛的舅舅？咱们看《西游记》里面是这么写的，说他开始啊，他是把狮驼国一个城池里所有人都让他吃了。吃了之后呢，他在这就听说唐僧要从这过，他也要吃唐僧肉。也听说这孙悟空500年前到天宫，他斗不过孙悟空。其实大鹏鸟能耐比孙悟空大，但是一想有孙悟空保着唐僧，我这力量别再斗不过他，就这么的跑到了狮驼洞里，找到青狮白象。这俩人，一个人是文殊菩萨坐骑，一个是普贤菩萨坐骑，也是从佛界跑回来的。咱哥仨拜把子，结成一个吃唐僧肉联盟。好，那么孙悟空能不能弄过他？弄不过他。这个妖怪厉害在哪儿呢？孙悟空这个筋斗云一翻跟头10万8千里，这个妖怪一扇翅膀，大鹏鸟5万4千里。就是你费挺大劲，啪翻个跟头，人家那边忽闪忽闪2下翅膀追上了。那么说这个妖怪什么来历，敢称如来佛祖的舅舅呢？这是有记载的。怎么个记载呢？这个盘古开天辟地啊，除了有人，还有飞禽走兽。飞禽里头以凤凰为尊，走兽里头以麒麟为尊。这个凤凰呢，生下了2个后代，一个是孔雀，一个是大鹏鸟。有人说凤凰不生凤凰，怎么生孔雀大鹏鸟呢？咱们这个传说当中龙生9子各不相同。陀石碑呢叫碧玺，有人说王八陀石碑像王八，可不是王八，叫碧玺，那就龙生9子里的一个，跟龙长得一点都不一样。这个孔雀大鹏鸟生下他们俩，这个孔雀呀，好吃好喝，封他为孔雀大明王菩萨，也称佛母，佛祖的母亲。那称他为佛母呢，这好办了，大鹏鸟是他弟弟啊，那佛祖就得管大鹏鸟叫舅舅了。所以这如来佛祖呢，收服金翅大鹏鸟的时候，动用了多少人呢？10方力士5阶地5尾罗汉、文殊普贤俩菩萨，还请来了自己2个最大的帮手，过去佛燃灯古佛，未来佛弥勒佛。你说就这么抓这么一个妖怪，动了3个佛祖级的人物，你说这妖怪能耐有多大？那么怎么抓的呢？这个到了这儿来，如来佛和孙悟空说了，泼猴，你得这么办，你下去挑战去，可有一样啊，只许败不许胜，把他给我引出来。这话什么意思呢？先给孙悟空面子，你只许败不许胜，其实孙悟空就赢不了，搁什么胜？打不过人家，给你个面子，你故意败啊。再一个把他骗出来，让我收拾他。文殊菩萨出来了，普贤菩萨出来了，就把青狮白象自个儿坐骑给收走了。剩下大鹏鸟，佛祖是怎么收他的呢？
拿出一个金钵盂照，哗，这光过去了，回来吧，回来吧。这大鹏鸟一进这光里，落到佛祖肩膀头上，来把他收走了。就如来佛也得费这么大功夫把他收走。来吧，回来吧。那么在传说当中呢，收这大鹏鸟更费劲，怎么收的呢？佛祖把自己的脑袋变成一滩肉，这大鹏鸟吃肉啊，一远一看好，一伸爪一抓着肉，这爪可就拔不出来了，把它收了。为什么这么收呢？就你是我舅舅，我用我头收你，你不还在我脑袋顶上吗？哎，你也没差辈儿。那么这个金翅大鹏鸟啊，它不光是《西游记》里出来的，好多这民间传说里头都有它。其中流传最广的这金翅大鹏鸟转世投胎是谁呢？岳飞岳鹏举。咱们都知道《岳飞传》里头说那岳飞，传说就是金翅大鹏鸟转世。那怎么个转世法呢？这事儿的直接推动者是济公。说你这说都说乱了，这还有济公的事儿。济公是谁呢？济公转世投胎叫李修缘，后来不是在净寺和灵隐寺吗？火烧大飞楼啊，跟监寺广亮弄的。咱们有朋友爱听济公传啊。济公前世是佛祖座下的降龙罗汉，罗汉爷里第一名。说这济公转世投胎下界呢，干了很多好事儿。最后佛祖招他回来，说为什么？西天大雷音寺佛祖要开坛讲经，搁现在说就是高级培训班，你都得花钱才能上。一听讲经，罗汉爷得回来，就赶紧往这西天雷音寺赶。半道出了点事儿，又收服个妖怪叫金毛猴，把这些事儿干完了，再赶回雷音寺，佛祖已经开始了，说白了就迟到了。四下一撒哟，这个雷音寺大殿上头有个横梁，我蹲这上头听。济公嚓一步上去了，可是上去他没看着，这个横梁上蹲了一只鸽子，因为留神一脚踹到鸽子身上，这鸽哪经住罗汉爷这一脚，啪，鸽子就掉下去了。这掉下去，这鸽子也受了惊吓了，往下一掉，翅膀一震起来，咕咕叫两声。你这么一下子，这属于扰乱课堂秩序。当时金翅大鹏鸟正蹲到佛祖肩膀头护法嘛，说白了也维持课堂秩序的，等于现在的保安。一看怎么回事，飞下来了，一看一个鸽子叫，这搅乱，一伸爪，哪想到金翅大鹏鸟法力高，力气大呀，一下把这鸽子给抓死了。佛祖一看面露不悦之色呀，上天有好生之德呀，你哪能这么干呢？我也知道你忠心护主啊，行了，你犯这过错我不能留你了，你转世投胎吧。转世投胎为什么呢？就是投胎到河南汤阴县岳飞岳鹏举出生的地方，他就是岳飞。掐死那鸽子也转世投胎了，是谁呢？秦桧他老婆王氏。咱们听说秦桧害岳飞，他老婆出很多坏主意，不是真坏，那是一命还一命。你前世把我弄死了，我这辈儿把你弄死。那么这个转世投胎中间还有个插曲，到南天门转世投胎下界，大鹏鸟心里头也怨他，说我这个维持秩序把我这贬下界了。正琢磨要投胎前呢，对面雄赳赳气昂昂走了一位赤须龙，这是天上的一个神仙。说你干嘛呀？我投胎呀。你犯什么错了？我失手打碎琉璃盏，就是把玉帝旁边一盏灯给打碎了，玉帝把他贬下界了。俩人念，你说咱们忠心耿耿，没功劳有苦劳，没苦劳还有疲劳呢就把咱们这么点过错就给贬下来，俩人也是有怨气儿。但是马上就投胎了，下辈子见吧。